第356集。这时白狐凭空说道，你不要怕，这是我修炼的内丹，正是有了这个内丹，我的三魂还不消散。我内丹乃是纯阳真物，它可以帮你去除寒气，救你的性命。这时我已经不能说话了，只能艰难地点了点头。眼前的内丹转了几圈，慢慢地靠近我。那散发绚丽光彩的内丹散发着一股温暖朝我靠近，我的内心感到一股热流，本来已经快要停止跳动的心又开始跳动了。师父说过，在深山老林里通常可以见到两种光，一种是通常所说的鬼火，一种叫做狐火。鬼火顾名思义和鬼有绝对的关系，这种鬼火绿油油的，走动的时候一蹦一蹦。而另外一种则是狐火，狐火就是狐狸的内丹，月明之夜狐狸吐出内丹拜月，吸收月亮的精华和阴气，让阴气止住内丹的纯阳之气，炼内丹的威力，这个也叫炼丹，用自己的身体炼内丹，平时存放在丹田处。我看着内丹缓缓地到了我的跟前，然后一下子钻入了我的身体，我就感觉那内丹如同火炭一样，慢慢地到了丹田穴。胡如烟的内丹一入到嘴里，就如同火炭一样，从嗓子眼里直接进入了我的中丹田。这个中丹田是道家的术语，就是平时的痰中穴，为身体中气聚集处。我不知道那内丹为什么这么炙热，让我感到一股内丹似乎要把我烤化一样，散发的热量朝着全身扩散，几乎要把我的胸膛撑破了。那股热量让我疯狂，可此时身子僵硬不能活动，我只能在那里咬着牙忍受着。好在内丹也没有停在痰中穴，而是顺着穴位走进中脘进气海，然后停在了神阙穴。神阙穴就是肚脐眼，是人最大的穴位，也是人用肉眼能看到的唯一的穴位。内丹在我的神阙穴内发出的热量一圈圈地围在肚脐眼，朝着周围扩散，一直到达了整个肚子，让整个的肚子暖暖的，肚子上被冻僵的地方在慢慢的融化。接着内丹继续游走，朝着肚脐下游走了三寸，就到了下丹田。下丹田是关元穴，此处藏着人的元阴元阳，乃是人的元神所在。内丹在下丹田穴游走，如同没有头的苍蝇，带着那股炙热到处乱窜。我感觉那股内丹想在丹田穴里找一个出路，才会在丹田内乱转的，一股股炙热朝着四肢百骸窜去，看样子是想打通我浑身的经脉。不过我的身子已经被冻得失去了知觉，此时一股股热气游走到了我的经脉里，像是一条条蛇在经脉里游走，吞噬我的血肉，那是一种要死的痛苦感觉，真的受不了，身上的热汗一个劲儿地往外冒，热汗在身上流动，像是无数的虫子在那里爬。我的身子却不能动，那个滋味简直比死还难受。我感觉就快坚持不住的时候，忽然内丹从丹田直奔会阴穴而去，内丹似火炭一般，不管走到哪里都会让人受不了，那种痛苦会让人扭曲。我不由得挺起脊梁，身子接近痉挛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感觉那内丹忽然钻进了脊椎，顺着身后的督脉直接往上走，经过至阳穴停了一下，接着冲过脊穴、大椎穴、玉枕穴、百会穴，然后到了泥丸宫。所谓的泥丸宫其实就是印堂穴，此处藏有人的魂魄，人死的时候灵魂在泥丸宫里飞出，所以人的寿限到了，从印堂就能看出来，
算命的一句，我看你印堂发黑，最近必有血光之灾，不知道骗了多少人。内丹在泥丸宫里转了几圈之后，我的脑子开始清零了，脸不再僵硬。内丹从泥丸宫游走到了人中穴，在人中穴停了一会儿，聚集到了舌尖。我只能用舌尖抵着上颚，咬着牙忍受着炙热的内丹。好在只是停了一会儿，又从人中穴走到胸口的痰中穴。现在的痰中穴已经没有刚才那么难受了，我的四肢百骸都感觉暖洋洋的，不再觉得寒冷，手脚可以活动了。只是内丹继续往下游走，经过了神阙穴，到达了下丹田。这时我感觉整个冻僵的身体整个的都恢复了知觉，我整个身子如沐春风，说不出的舒服，一点寒冷的感觉都没有了。我这时忽然想到内丹术的小周天就是这么运行的，周天是内丹术功法中的第一阶段，其炼化精气的过程也叫做百日筑基。内丹术认为人到成年，由于物欲损耗，精气已不足，必须先用先天元气温煦它，使后天精气充实起来，并使之重返先天精气，这就是小周天炼化精气的目的。完成这部功法就可以防病去病。我刚要起来，忽然肚子里的内丹又动了起来，慢慢的从肚子往上来，我不由自主地张开了嘴，内丹从我的嘴里出来了。再看那内丹的颜色是暗红的，已经变得暗淡无光了，像是灯泡裹了一层泥，和刚才绚丽的色彩相比已经是天壤之别了。我看着暗红色的内丹发呆，这时一个疲惫的声音对我说，小东，我只能帮你到这里了，用内丹帮你驱寒对我的元神损伤很大，我得赶紧回去了，敷在纸身子上，免得魂飞魄散。我听到这里心里非常的感动，赶紧说，谢谢如野姐姐的救命之恩，此等恩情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报答了。胡如烟说，这件事是因我而起，我应该报答你才对，你们往前走，山洞平坦，没有什么危险了，只要出洞口就到了外洞。我得走了，后会有期。说完之后，那暗红的内丹在我身边转了一圈，然后朝着山洞深处飞去。我看着内丹直到看不见了才站了起来，洞里又变成了一片黑暗。把手电筒弄亮了，照着前面的路在洞里寻找二怪，一边走一边喊。这时二怪在那里答应了一声，然后跑过来说，哥，你现在好了吗？我笑着说，好了，全好了。哥，狐仙姑去哪儿了？我说，胡如烟回去了，说是后会有期。哦，哥，你没有见到狐仙姑的真面目，真是可惜了。我刚才和白狐对眼的时候，出现的那个跳舞的白衣女子，那个女子风情万种，娇美无双，应该就是狐仙姑。她像神仙姐姐一样好看，跳的舞也好。我只是嗯了一声说，嗯，兄弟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得出去，不然咱大爷得担心了。我没有说自己也看到了胡如烟的真面目，而且还到了她的独孤小筑，因为我怕说多了失言，给胡如烟惹麻烦了。我们走了不远，就看见有亮光和说话声，走近一看，原来是庄上的人，他们看到我们很久不出去，是专门来内洞找我们的。一见到我们，大家都十分的高兴，他们拉着我们的手，然后说着话，和我们一起到了内洞口。接着先出去了一个人，用手在对岸给我们招着路，让我们小心点，怕我们磕着碰着了。到了外洞口啊，就可以下去了。我手脚同时用力，慢慢的下去。一到洞底，
麻子大爷就抓着我的手问我说，小东啊，你没有事儿吧？我摇摇头说，大爷，我没有事儿。这时有人七嘴八舌地问我，狐仙姑的法相送进去了没有？是不是送到了石台子上？我简单地回答了一下，没有说独孤小筑的情况，只是用最简单的话把问题给回答了。这时只见宋大娘跑过来，赶紧朝着洞壁磕了一个头，嘴里叫着，老天爷保佑，保佑狐仙姑平安无事。别看宋大娘年纪大，又是小脚，但对狐仙姑虔诚无比。宋大娘磕完头后就嚷着要回去杀鸡招待我们，接着就拉着一个老头下山去了。我们在大家的簇拥下准备出洞，刚到了洞口，忽然一道阳光直刺入了我的眼睛，差点把我的眼睛给刺瞎了。我赶紧捂着眼睛往后退，退到了黑暗处，慢慢的适应光线，过了一会儿这才敢出去了。出了山洞，我就感觉迎面而来的空气啊，清新无边，在外边天蓝地阔，让劫后余生的我感觉无限的美好。我找了一块石头坐下，在那里感受阳光的沐浴，非常的舒服。想起落魂剑那里的危险，让我不寒而栗。要不是胡如烟的内丹相救，我的这条小命儿可就完了。